大家好，我是住在东京的方块。上一期我们聊了资格外活动许可的线上申请，这一期我们来聊一下日本的休假。在正式开始说日本的休假方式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日本的日历。如图所示，这是日本2024年的日历，它的看法和我们平常的日历是没有多大区别的。然后最主要着重部分呢，主要是颜色部分，比如说像星期天是红色标识的，星期六一般是蓝色或者说其他颜色标识，然后星期一到星期五一般是黑色标识。当然也有一些日子是用红色标志的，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猪日，也就是红日子，它是专门休息的一个，一般是国家的法定日节日，或者说是那个日本的一些传统节日。当然，这里写的这些日子，主要是还是看那个你所在的行业以及公司，因为有的公司或者行业，它的这些日子是没法休息的。所以说我这里仅仅说的是大部分的公司是参考这个可以看的，也有一小部分和一些行业是无法参考的，大家仅做参考就可以了。在正式说休假方式之前，我们还有一个需要说的，那就是日程。日本的日程呢，我们一般分为3种，不过这也是我总结出来的3种，大家可以当个参考。首先是第一种，一般是指的是大概的日程，比如说像那个一个学校或者一家公司的一些大概日程，它一般是1年之前，或者说是在，比如说像今年，比如说他们是3月份进行公司的一些审核，那么他们可能在那个1月份就做出了下一年的那个大概的日程，也就是它是按照这个来进行安排的。比如说像一些固定的日子，比如说节假日、公休日、法定假日等等，它都是按照这个来进行安排的。另外一些呢，比如说是非重大，但是需要进行临时安排的一些，这个的话呢，就参考的话呢，它一般会是在提前3个月到1个月进行安排。这个可就是大家所熟悉的，比如说是临时的会议或者是出差等等。然后最小的就是呢，比如说像一些细小的方面进行调整的，比如说像之前的新冠，还有一些公司的业务、学校的安排以及社会公共事件的发生，或者说比如说天灾人祸等等导致的一些细小方面，就是说会在及时性方面影响到现实的，它会跟这些进行一些调整。以上呢就是日本大概的3种日程的安排方式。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日本的假日，与这个休假方面相关的。一般我们所说的节假日，也就是红日子和猪日，这个的话就和刚刚我给大家介绍的，大家参考日历就看就可以了。如果说它没有和周六周日重合，那么你只需要看那个它是不是红色就可以了。如果它是和周六周日进行重合的，那么你可能需要看它的一些日历方面会写一些小字，你要参考这个小字部分。第二个休假呢，一般是法定节假日。法定节假日的话呢，它主要是跟一些那个日本法律规定的一些节假日有关，这些是你合法的应该拥有的一个节假日。特殊节假日呢，一般是和公司或者学校的发展历程、创办的时间以及加入了一些社会组织有关系。一般来说，比如说像校庆日、圆桌日、校运会、校园季、运动会、演讲会、发表会等等。而这里的运动会也有好几种分法，比如说一种是学校自己主办的运动会，就一般就叫校运会；还有一些是你所在的町或者说在区举办的区运动会，或者是所在的市等举办的市运动会等等。然后就是我们所熟悉的一些周末、国际假日和学校假日等等。国际假日一般指的就是跟国际所规定的或者说国际所流行的一些节假日有关，比如说像5一劳动节，在日本的话呢，我们是称之为黄金周。一般的话呢是4天到7天左右的一些假期，也就是算是一个小长假。然后是像那个圣诞节，圣诞节的话在日本一般是不会作为那个休息日的，但是它有一点特殊性，这个后面会讲到。大部分的国际节日呢，它不一定会在日本变成可以休假的，但是呢，还是有一部分是被日本的政府所认可，并且可以用于休假的。最后呢是学校假日，学校假日这里为什么有红色的标记呢？因为学校的假日和留学生相关系还是挺大的。如果只是来日本只是学日语，或者说是去做一些其他事情，并且不打兼职的话，那么跟你关系并不大。如果你是要打兼职的话，
语言学校和专门学校、大学以及大学院，他们的这种长假，你是可以每周打40个小时工。这个之前我说过的，语言学校是一年是4个小长假，准确的说不能说小长假，是中长假比较好一点。然后专门学校、大学、大学院，它是一年是2个大长假以及1个小长假。之所以语言学校的长假我也称之为中长假呢，因为语言学校的这个长假，它介于小长假和大长假之间，它一般是半个月以上，2个月以内，一般是1个半月左右，或者说是1个月0几天左右的这种中等长假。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休假方式。这里的休假方式呢，是指的大多数行业的，或者说大多数公司的休假方式。比如说，你所在的公司根据你所在的行业和工作的地方是否是正社员等，你的休假方式会有相应的变化。这里的理解呢，大家可以这样理解。比如说像工作方式不一样的话，就比如说像正社员，一般的正社员是按照下面这个方式来进行休息的。但是呢，像兼职还有一些小时工或者说短期工等，它并不是按照这个来进行休息，它是按照排班表来进行休息的。然后根据行业和工作的地方进行变化的呢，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比如说像便利店，一般来说是服务业居多。服务业的话，它一般很多行业就是服务业里面的很多店，它都是一年365天进行工作的，所以他们的休息方式也是根据这个盘班表进行安排，而并不是根据常规公司的一些安排进行安排的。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多休。多休呢，是一般一些常规的公司他们会进行如此安排。这种的话呢，一般非服务业或者说一些比较清闲的公司居多。首先是第一种和第二种，其实这2种是一样的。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星期六和星期日这2个都是正常的休假，对不对？然后是星期五和星期一，他们是正常的上班日子，如果是正常情况下的话。但是呢，你看一下星期五之前，星期四它是助日，星期一的后面也就星期二它是助日，也就是说，在很大一部分公司，他们可能会直接进行连休，也就是说，它会变成星期四、星期五、星期六、星期天连休4天，或者说是星期六、星期天、星期一、星期二进行连休4天的操作。然后第3种和第4种呢，一般是一样的。这个怎么理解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星期六和星期日，对不对？他们也是红的。但是呢，我为什么把这里的星期一或者星期五标成红的呢？它原本这里应该是黑色的，我只是为了让大家方便理解，我把它标成了红色。因为它这里星期六或者星期天，它有一天和助日，也就是红日子重合了。它重合的日子它是不能算作节假日的，它要单独的给它另外安排1天时间，也就是说，它要从星期五给它搞1天过来，或者说星期一搞1天过来，凑成一个3天小长假给大家休息。这个是多休的另一种方式。最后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新年小长假的安排，也就是第5种的小长假安排方式。这个的话我们要怎么看呢？我们不要看前面，也不要看后面，我们看中间，也就看1月1号，也就是他这里的看法是1月1号前1个星期到1月1号后1个星期来进行安排。然后这里的有个区别呢，就是这里的圣诞节，也就是它这个圣诞节这部分，它如果说是在这个1月1号的这个前1个星期里面，它就可以被算作休息的方式。这就是我之前说的圣诞节这部分和这边是有点不太一样的。还有一个情况是什么呢？比如说1月1号我们结束了，但是1月7号它这里是星期五，对不对？如果说7号是星期五，然后8号是星期六，9号是星期天的话，那么它这里会直接休息到1月9号去，而并不是1月7号。而这里所说的休息到1月7号指的是刚刚好7号这一天是星期天的时候。如果是这样的话，它就是刚刚好休息到7号。如果不是，它接下来连着的日子会变成了一个周末的话，它就会变成7、8、9连休。还有另外的休息方式呢，和前面一样，比如说像这个地方，我7号变成了这个星期四，
有些公司觉得只上1天没什么意思，他可能会变成7、8、9、10，也就是你得要到1月11号才开始上班。它这是属于多休的一种方式，而并非是调休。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定休。定休呢，一般指的是非正常休息日，比如说有的地方是周3休息，有的地方周4休息，有休息的隔1天休息，也有隔半天就休息一次的。这个呢是根据你所上班的地方有安排的。比如说像我之前所在的一个店铺，它一般是星期4休息。然后我们来说一下年休。年休一般是正式员工才有年休，而兼职和短期工是没有的。兼职和短期工它的特殊之处在于呢，你想休息，只要可以请假，有人工能安排过来，你就可以进行请假。它比正式员工更好请假，也更松。所以说他们是没有那个进行请假的一些那个，也就是说他们在休息方面和正式员工是有点不太一样的。而正式员工如果你要进行请假的话，可能需要比如说一些人员上的一些安排，而并不是像兼职那样人很多。一般比如说像我之前待的一个料理店，它里面的那个正式员工只有2、3个，其他的都是兼职。而兼职的人是可以很好的进行更替的，但是正式员工一旦要进行一些特殊方面的休息的话，他一般是要进行从其他店铺调整人员过来，所以说它比我们一般的一些所知道的兼职短期工，他的请假要难一些。而年休就对他们进行了一些补偿。然后呢，我们所说的年休一般是不包含在常规假日里面的，是属于额外的假日。当然，你的年休可能会在中间包含一些这些节假日，这个就没办法了。如果包含了，那么你只能说认倒霉，你可能这一年的节假日可能就会少一些，那就没办法。然后是每个人的休假时间是不一样的，一般是轮流休息。比如说像我之前在的店铺，他们就是那个轮流进行休息，因为正社员只有那个一个，那个外面的服务员只有一个，但是厨房里面是有2到3个人。但是2到3个人，他们不可能同时休息。如果同时休息的话，这个店就得那个关门了，就是得关门休息。所以说他们是进行轮流进行休息的，也就是说，比如说这个月的前半个月是这个人休息，后半个月是这个人休息，下半个月的前半个月是剩下的那个人进行连休，是这种感觉。当然，情况也可能根据你所在的公司或者行业以及部门有所不同。具体的情况的话，或者具体年休该怎么休，你还是得问一下你所在的公司或者部门。然后我们来说一下具体的一些法定节假日，一般是指的是年次有给休假，这个一般是指的是年休，然后是生理休假、妊娠休假、产前产后休假、孩童看护休假、介护休假、出生时育儿休假、介护休业，然后是那个裁判员休假等等。这里的一些收假方式以及具体的介绍呢，我会再单独找一个时间再给大家做一期，因为每一个它都有单独的一个解释和说明，这个是比较长的，这一期是肯定说明不完的。所以说，等以后我把它整理好了以后，再给大家进行一些说明。然后是特别休假，一般是企业自己指定的休假，并不需要给薪水，也就是给不给薪水是企业自己指定的，也是企业所给的。然后特别休假日呢，一般指的是比如说像夏季休假、年始年末休假，就比如说我们之前所说的这个年始年末休假，然后是结婚休假、忌营休假，这个就是指的是如果你家里面有人不幸去世，那么你可能就需要这个。然后放松休假，你上班时间太长了，导致对你的健康有影响，那么他们会强制进行放松你休假。也就是你给不给这个工资的话是看企业，但是我觉得大部分企业一般都让你带薪休假的，因为他们是强制你去的，是没办法的一个休假。还有法定外参休假、伤病休假、周年纪念日休假、志愿者休假，还有一般的请假等等。特别休假假日呢，一般是和企业或者学校或者公司的一些那个自发性有关。如果他们自发性的觉得这个是可以给钱的，那么你就可以得到带薪休假；如果是不能的，那么就无法得到，也就是和企业是有关系的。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希望大家帮忙点赞和分享。如果大家对我的内容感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分享日本生活相关的经历和经验。如果大家有疑问或者想和其他润友一起交流，欢迎加入我的私人电报群。谢谢大家。